2021年对于华晨宇来说是忙碌的一年，到了年底也没有停下来。自从忙完了在海南的演唱会之后，华晨宇现在又开始继续自己正常的工作。前几天还回到母校武汉音乐学院拍摄综艺节目，请师弟师妹们吃早餐。现在他又到长沙为品牌 GM 站台，实在是太忙了。早早就收到消息的粉丝们提前来到进入商场的电梯口等着，华晨宇一出现就引起尖叫声连连。此次露面，华晨宇穿着大红外套搭配大背头，一出现霸总气场引起征服了在场粉丝。负责秩序的安保人员一边挡着粉丝往前挤，一边还要经受尖叫声。华晨宇一走，保安的手闲下来以后才赶快弄一弄耳朵，也反映出现场华晨宇粉丝们尖叫声有多大了，有点受不了。另外，这次华晨宇下身的黑色长裤映衬出本来就很细的腿更加细长了，一直在直播的火姐现场看到后用了一个形容句，确实非常搞笑，这个腿一打就会断，真的非常有才，超搞笑了。华晨宇在现场一直在东看西看，似乎对各个柜台的东西非常感兴趣，粉丝们也只能从远处看到他的状况，而他偶尔向粉丝们挥小手的样子确实是华晨宇的本体，超级可爱。华晨宇作为目前国内少有的几位不去演戏的歌手，从演唱会的用心程度来看，足见他想要凭自己的力量推动华语乐坛的发展。不知道他下一张专辑什么时候能够和大家见面呢？读者朋友们，你们对华晨宇印象最深的歌曲是哪首？华晨宇长沙 GM 活动，红衣配大背头，腿好细，火姐形容超搞笑，保安反应有点受不了。